哇，这里中了一个，好大一个青蟹，好大，超大超大的。现在退潮了，我们去起昨天下的网。起网了，这里中了几条海螺飞。哇，起网就中几网，3条连着3条，收了它，等一下再结。这里有一条，前面还有2条，又来一条。那个，这里有一个梭子蟹，兰花蟹啊。哦，兰花蟹来了，又一条，又一条海螺飞。我看到一个兰花蟹了，哪里？前面。哇，是哦，兰花蟹，又一个兰花蟹。这边都是的，这一抓网就中了3个兰花蟹，还有7、8条罗非鱼吧。这里又一个螃蟹。收第2张网了。哇，这里中了一个，好大一个。你这个大青蟹够大不？好大。挽到一个这个后没尾巴的，还没死哦，可能尾巴断了，把它放上了。对了，把这个鱼还有螃蟹串起来，大的就留在家了，这个小的拿出来烤它。开烤。斌哥，螃蟹可以了吗？螃蟹等下就可以了，应该差不多熟了，不过这个鱼还要稍等一下。哇，太行了。螃蟹可以了。哇，好香！来吃个螃蟹。哇，还冒烟，香喷喷的。哇，螃蟹烤得好香。吃完螃蟹又要吃鱼了。哇，给它来点酱油，生活美滋滋。再来点紫阳粉就差不多了。罗非鱼也好了。这烤的金黄金黄的，香香的，好有食欲这个。